娘们可不想熬人的。大郎，老公，我来吃饭了。哎，鸡蛋。这儿炒蒜。滚！哎呦我去！终于上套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啊，你炒的太前面，行不行？我尝一下。哎，这边。我一定会爱你，到地老到天长。我一定会陪你。糟老头子又开始吃独食了。那不算，不算。哇哦！就那点口气。哎呦我的妈！糟老头子又在使坏。放哪儿来着？放到桌上来。嗯，我喝点汤。
咋没有反应呢？这是刚才又给我偷偷换过了。给你来点不一样的。这是咋回事？我刚才看错了吗？哎呦我的妈！叫你天天吃独食，今天非得给你长点记性。贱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嗯，干啥呢？还有吗？还有鸡腿吗？拿来吧你！终于上套了。今天吃米饭，就是你买好玩的留给你吃。尝菜了吧你在这边？来来来来，你呢？难道真是我错怪他了？啊，那结账给你算。算了，今天我吃白米饭吧。嗯，我吃米饭，我爱吃米饭，我爱吃。喝后边呗。完了，BBQ 了，完了完了，我丢！一个人。